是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目前记者的位置是位于台北市西门町。我们接下来做什么呢 ？Amber，是镜头不好意思，各位观众，我是 Amber 记者。那我们今天来到西门町呢，即使非常的炎热，但是我们还是出来访问，我们实在是非常好的记者啊。是。不过呢，我们今天来西门町呢，就是要来访问一下各位好朋友们，如何经营自己的社群，让他的人生更加精彩呢？那接下来就跟我们特派记者的脚步来一探究竟。是。照片或者是影片当中，你会是看照片吗？还是你会看它下面的文案？你会比较 focus 在哪一个？如果看影片觉得很有兴趣，才会去看文字说什么。都会。如果觉得比较有兴趣的话，我就会再看文字。就是标题党嘛，只要在图片上面就写正经的内容，可能就会点进去看。美食想去吃的话，就会点进去看，会点进去看地址。什么样的内容会最吸引你的？搞笑的，或者是动物、排球啊、篮球、棒球之类的。追星啊，你追星都追哪一团？我喜欢 NCT 跟 aespa。aespa。是真的吗？都推荐一些女生的啊，可能是因为我是男生用户，所以就会比较多女生。对，韩国女团嘛，追哪个女团呢？aespa。aespa 都是 aespa。可能那的话啊。很好。那你有拿它去追星过吗？有，好用吗？就是拍照很好用，有光学变焦，所以蛮厉害的。因为在2楼看台可以直接拍到。因为我的位置大概是这样，就是我直接拍是在这个位置。但是它上面的字幕是非常清楚。对，拍的时候其实就蛮厉害。身边的朋友有羡慕你可以拍到这么清楚，有跟你要照片吗？有啊，他们有跟我要。那你就是跟他着收一些手续费啊。打开了我的思路。你文案都怎么想的？没有什么，就是随便发。那你有时候会想要发一些文案之类的？我比较少在放文案，因为这个需要有一点文笔啊。文案你会觉得会比较困难一点。对。是这种就是可能我去拍婚礼，然后这种就车展的啊，或者是说我专题就是拍庙会这种。你文案好像真的不太会打对啊，我也不知道人家那种 hashtag 很多，它到底是怎么用的？比如说妈祖那张啊，庙会好啊，妈祖拜拜就这样。那你会觉得想文案很难吗？超难的。像有时候常常就觉得说，打这个会不会朋友会怎么问我？会不会有一些人会来，可能会有一些争议之类的啊？干脆不要破。最后又删掉了。你想好多哦。你的文案你会想很久吗？会啊，会想蛮久的。大概会想多久的时间？3小时，会算久吗？3小时或1个小时。有时候配文我会不知道我要发什么，但是我还是很想发，然后就会应急一些跟那个文案可能没有关系的东西。大概花了多久的时间？应该有1-2个小时在想。有时候打完，然后你可能再回去看，你会发现有错字，或者你会想说，我这里为什么要用这个词？太多余了，这样。你会想要用 AI 帮你发文吗？打报告的时候才会用，可能需要一些想法，就会去查 AI。可能会自己先想一篇，想一小段，然后就到 AI 里面请他帮我修饰这样子。你觉得它的成品看起来怎么样？比以前刚出 AI 的时候更好一点，但是仍然需要再多一点点的去让它更知道说，到底要什么样的东西这样。觉得有点假，觉得自己比较像是分享自己的生活，就好像不用那么去纠结那个文字。每一个品牌会有可能自己习惯的口吻或者是形象，然后 AI 可能你没有办法一开始就输入的很精准，对。好的，那我们谢谢 Leo 跟 Amber 精彩的直播采访。那我们收集到了非常多民众呢，常常会有一些文词匮乏的时候，对于一些文案的发想，可能一想就是要半个小时以上。以上的这些问题都不再需要担心，因为我们有最新的 Galaxy 折叠 AI 手机，只要可以把3星键盘打开的地方，我们就可以使用智慧撰写文字生成的功能哦。那我们先从 Sensonos 帮大家举例，在空白处的地方，把3星键盘点开之后，3星键盘的左上角就会有这个 AI 星星的符号，选择智慧撰写。像我自己的话呢，就最近才从泰国回来，我吃了非常多泰国的美食。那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趟旅行的心得。那我们打好了关键字之后呢，下面这边会有2个选项，左手边这个大家点进来之后会有4种，一个是标准。电子邮件、社群媒体跟评论。旁边右手边这个选项的话，就是它有3种口吻哦，那有专业版、口语版跟正式版。那我们就先选标准，然后口语化好了。好，那生成下去之后，它还有一个小关键的地方。如果大家不喜欢那个文字太多，可能希望它再重点的话，那右上角这边我们可以去点选
看你要标准版还是详细版。那详细版的话，它可能就会分享的比较细腻一些。那标准的话，可能用词就会再稍微精简一点，每一次生成出来的结果都会有点不太一样。所以如果你你觉得这个不错，但是还可以更好的话，你可以先把它复制下来。那如果 OK 的话，我们就插入进去，它就可以帮我们直接贴在不管是 IG 或者是 Facebook 上面都非常适合。那大家一定会很好奇，到底我应该要怎么下关键字，或者是我应该要怎么告诉 AI， 可以让 AI 产出的文字比较贴近我的需要。那我们这边有帮大家整理了3个重点。第一个重点呢，就是你可以给它1-2句简易的使用心得，或者是你想要表达的内容。那第二个的话，就是你希望 AI 用什么样子的角度去产出内容。那第3个的话，就是你希望 AI 用什么口吻。那以这3个的话，我这边有举了一个范例示范给大家看。如果你今天呢有寄 email 的需求，那我们也可以请智慧撰写帮你把这篇 email 的格式完整的生成出来。希望它用汽车销售主管的角度发 email 给业务，然后呢，我希望用激烈的口吻让业务们持续努力。在左下角的格式，我就选择电子邮件。那这里因为我是对下属他们去发 email， 所以呢，我可以选择正式一点。那如果是对可能主管们的话，可以用专业一点的语气。那生成出来的 email 格式呢，它就会有主旨，可以让你直接把冒号后面复制起来贴在 email 的主旨处，然后下面的话就是内文。如果要礼貌一点的话，就会有一个祝工作顺利。那谁谁谁敬上。其实我们只要给它一点点简单的关键字，它就可以帮我们产出一份非常完整的 email 格式，让你直接可以贴上使用。那我们出去旅行的时候，一定都会入住饭店或是民宿，我们有的时候都会透过评论去让这个旅宿业看到我们的建议。比方说，我发现床单上面有一些明显的污渍，那我希望 AI 呢可以帮我用旅客的角度，然后婉转礼貌的口吻打评论，并且呢，我希望建议民宿他们改进。那这个时候打好了我的需求之后呢，我在左下角的地方我就直接点选评论。那我们看看生成之后会打出什么样子的内容。整体住宿体验还算舒适，希望民宿可以参考我的意见，持续改进。那如果觉得这一段话 OK， 我们可以选择复制，或者是直接插入在 Google 的评论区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是一个泰式料理餐厅的老板，兼职社群小编的角度。我的餐厅试营运是在10月10号，那我们当天也有隐藏优惠。那我希望请 AI 呢，那希望它可以用活泼正向的口吻帮我推荐一下自己的餐厅，帮我用社群媒体的格式，我可以把它的贴文再去 po 到我的脸书粉丝页。所以那我们来看看它可以生成什么样子吧。大家好，筹备已久的泰式料理餐厅终于要跟大家见面了，非常适合你。想要吃到道地的泰式料理朋友们，千万不要错过哦。后面呢，它还有 hashtag 帮我加上去了之后，这个可以让我的贴文被搜寻到的几率也会比较高。希望今天分享的 AI 智慧撰写可以帮助到大家在日常生活中社群经营上面的困扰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我是 Aaron， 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Hello， 你好，可以请你帮我们一个忙吗？我有2个人需要你的帮助。你看一下那边。想要接受我们的访问吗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哦。等你哦，等你哦。